现在来认识一下我们的测试者战队贝塔战队。首先是我们贝塔队的队长，中国接球第一人，日落东单接球赛事创始人无忧。我知道对手是无忧他们，我还有点期待，因为优哥在篮球这个圈子里有很广的人脉嘛，他组的球队实力肯定是不会弱的。无忧在接球界的位置应该是一个无人能撼动的这么一个位置，当中国接球处于一个低潮的时候，是他站出来为中国接球做了很多赛事，做了很多推广，他也算一个先驱级别的人物，所以我也很尊敬他。中国接球王这个称号当之无愧。其实更多的来的目的是通过比赛能够激发他们这边的一些潜能吧，然后在接下来的比赛中能够让他们的潜能兑现吧。第一季冠军，中国四大传奇接球人物之一周睿。第一季人气球员佛山林书豪钟显超。钟显超是我战狼的队友，他的身体素质是我觉得在亚洲里面顶级的身体素质，因为他去年在打那个东亚我们那个联赛的时候突破进去，隔了两个老外一个折叠的一个暴扣，就是整个亚洲没有几个后卫可以做出这样的动作，他是其中一个。美国著名扣将布莱登，北京奥神队主力球员，曾征战美国 ABA 联赛球员 Sam， 美国哈林巫师队 NCAA 一级球员，美国 FIBA 三对三波罗里格冠军火线，美国哈林巫师队曾效力阿根廷、印尼等国家职业联赛球员疯子。美国哈林巫师队曾效力于澳大利亚 SBL 国家职业联赛 Big J 大脚。测试赛马上要开始，我们来看一看我们蓝队的主教练马布里有什么赛前宣言。We're ready to beat them。我也觉得你们会赢，但不是今天。哇！把这个话带给他们，其实要给他们造成一些心理的压力吧。那毕竟篮球场上气势还是很重要的，所以我觉得我们至少在这一点上先给他们下马威吧。